就比如说人际关系这一块，里长要处理人际关系这一块，我觉得有很多美感在的地方，因为人生一直都会有这种人际关系的课题在。那里长可能是最低一线，可能会比较常会遇到的。一定会有，比如说隔壁的李波波跟旁边的王阿姨吵架，两个不单纯。那里长要处理的吗？就或许这个王阿姨结婚啦、啊，这个私领域可能就没有办法。但那里长的到底是，其实他工作只是这个是工作标榜是什么？他其实关于这个里的大小事，大部分可能有的你不了解的地方，可能都是里长的帮助。就比如说，假设我们看到的目标不清楚，这种里长都可以请公所来请厂商来做重新标识。就是大家民众会这么热心去敲你们说，嘿，里长那个路标不清楚哦。啊，真的有可能，真的哦。对，因为他有可能因为路标不清楚，然后或者是路面不干净，他可能车滑了，或者是怎么样。感觉很什么路灯太暗看不到王阿姨在哪里这样是，所以你目前是上任多久？我12月25上任。目前诉求很多，就一件一件事情。那我目前在做的就是可能路标重置，就是重新标设的部分，跟加强清消的部分，大扫除那种。对对对，有的消毒嘛。对对对，像我们有一区，它就是可能反映是说他们那一区的病媒蚊滋生得很严重，他们就可能会来跟我讲说，哎，那可不可以请我来请清洁队加强清消这一块？感觉你一天要接很多信件跟电话，哎。对啊。看情况啦，对，但是。那你有没有收过那种，说这也要麻烦我，不聊了。没有，不会了。热心助人，热心助人。里长应该没有六日吧？就是。我看我爸爸是没有六日，主要没有六日，只要有问题他就会处理。所以你也不可能24小时吧？也不会，就是我会设一个开放的时间。嗯，对。那如果要处理里证的话，我可能就会离开一下。排队。惊动武林，惊动万高的。是排国中半圈的那个吗？对啊。就是这一位。你是不是有来排？我没有遇到。假装没有。假装没有。所以那这些照片是平常他自己收集，帮你做起来的，是不是？没有，他们组成了一个后援会。哦。对，然后跟我联络，然后就跟我说，就是我只要帮忙拍摄这样就好了，然后这就提供我吧。所以那时候造成这么轰动，你有吓一跳吗？因为我其实是蛮吓蛮大的跳的。真的。